办法出去外面逛啊，我们跟着那个啊老师一起。哎，今天要介绍的是青珠宝。怎么说呢？部分，因为其实有一些小子女，我觉得不见得只是小子女啊，有时候你要投资一些珠宝，可能价位门槛太高。但是其实我觉得现在有很多的轻珠宝啊，还有这些设计师、独立设计师品牌，他们设计出来的东西啊，我觉得很有趣，值得收藏。对，对我先来讲一下，刚刚小优不是要。就是很需要人家陪伴嘛，那我来介绍这一组好了，这一组叫做鸟儿在你的耳边轻语轻声细语。什么？这个鸟，你看这个耳环，对，这个是台湾的一个设计师，然后他跟一个雕塑家去联名的一个系列，然后他设计的这个都是鸟。小鸟，对，然后他是希望有那种朋友从远方回来，好像变成一只鸟，那在你旁边细语，然后诉说一些你的故事的这种陪伴的感觉。这个鸟是用陶土雕塑家去设计出来的，是比较简约小清新，但是带一点点疗愈的这种味道。再来的话，当然还有一些经典的这种珍珠，圆形的珍珠，今年要怎么样挑选？你可以去跟一些金属去做结合。混搭的这样的视觉感，或者是跟水钻比较这种华丽的这种水钻，但是很单颗很简单的这种珍珠在这个地方。那另外还有长形的这种有一点流苏感长形的，也是现在女生我觉得可以去投资，像这样子，有时候你穿一件很简单的 T 恤，然后配上这样子的耳环，其实就很有优雅，很优雅，但是很简单，就很简约，但是就很有设计感的。对，然后还有介绍完饰品之外啊，我觉得太阳眼镜也可以去投资，因为盖普星也有讲到一些太阳眼镜。但今年的太阳眼镜，我觉得有几个方向也可以推荐给大家，比方说轻巧，轻巧的感觉，像这个好了，这个好特别哦，侧面看起来就很轻，对，他们家的这个品牌就是推出这种金属钢轻巧的这种金属钢的一个设计，然后戴在眼镜上面，其实它是很无压的，没有重量的。然后另外还有像。这种今年也有很多不同的颜色的镜片，对，可是因为它的这个金属都是非常轻，而且是可以熬的，对，它是可以熬的，它是防压的，所以它的戴上去的这样子的一个视觉感，其实它又很有造型，可是又算是很轻的一种材质。然后另外我觉得很有趣的一个渔夫帽是这一个，这很网状，对，它是这种网纱透视的，因为今年的夏天还是会有很多透视网纱这样子的一个设计，然后它戴了一个这样帽链，那有时候你在搭配太阳眼镜的时候，你也可以这样搭进去，它就会若隐若现的，然后看到你这种有一点点像豹纹感的这种太阳眼镜。这个遮得了阳吗？这个就是遮阳造型。对，因为有时候女生在买这种东西就是一种疗愈，没错，刚刚打。没有啊，它刚好配那个有没有遮不起来的，一直哦，我懂，很性感，你就会觉得什么都是有，但是一点点这样，对，明白了，对，谢老师。好，以上是推荐给大家，如果想要买一些疗愈或投资一些疗愈的一些单品的饰品，推荐给大家。